陪我喝酒，管这来咱们不闹了，行不行？去睡觉，大半夜的喝什么酒啊？你看啊，你结婚得喝吧，我离婚也得喝，关键热闹，天天有局。哎，我明天真的要上班，改天陪你喝行不行啊？啊，好了，乖，去睡觉，快去，别在这坐着了。你小了，你偷着乐。 是不是？有，你偷着乐，我跟贝贝离婚，你老开心了吧？关雨晴，我告诉你，我有今天，都是他妈是你害的，知道吗？你去把贝贝给我追回来，你要追不回来，我跟你没完。干什么？你丢了媳妇儿，我怎么追啊？啊，你有点出息行不行？是。 我傻，我多傻呀！你怎么可能帮我呢？你不可能帮我的呀！但作为离婚的弟弟，我必须给你庆祝庆祝。行了，哎，你干什么？你他妈打我！ 不是你手问弟弟，你怎么跟他动手啊你？跟他就泼我，他现在不清醒，你跟他叫什么劲呢？行，不用了，算了，宝，跟爸走，来，跟爸走啊，爸陪着你走。怎么行？这还不走？好，还是好，拿来包。世上只有爸爸好。哎，好。哎，你弟弟的事儿我们也帮不上忙，你爸爸着急，你知道。 行了，妈，没关系，进去看一下吧。行，那你冲个澡吧，赶快。啊，我进去看看。哎，这孩子。